我从父那里要差来给你们的宝贵事，就是从父那里来的真理的灵。他来到的时候，要为我做见证，你们也要做见证，因为从开始你们就是跟我在一起的。我把这些事告诉了你们，使你们不致后退。人要把你们赶出会堂，并且时候要到，所有要杀害你们的人，以为这样就是侍奉神。 他们要做这些事，因为他们不认识父，也不认识我。我把这些事告诉了你们，让你们到了那个时候可以想起我告诉过你们。我起初没有把这些事情告诉你们，因为我跟你们在一起。现在我要到那差我来的那里去，你们中间并没有人问你到哪里去。 然而，因为我把这些事情告诉了你们，你们心里充满忧愁。但我要把实情告诉你们：我去是对你们有益的。如果我不去，宝惠师就不会到你们这里来；我若去了，就会差他到你们这里来。他来了，就要在罪、在义、在审判。 各个方面指证世人有罪，在罪方面是因为他们不信我，在义方面是因为我到父那里去，你们就再看不见我；在审判方面是因为这世界的王已经受了审判。我还有许多事要告诉你们。 可是你们现在担当不了，只等真理的灵来了，他要引导你们明白一切真理。他不是凭自己说话，而是把他所听见的都说出来，并且要将将来的事告诉你们。他要荣耀我，因为他要把从我那里所领受的告诉你们。父所有的一切都是我的，所以我说他要把从我那里所领受的告诉你们。